今天呀，做一个湖南优县的烧汤米粉。今天的我吃饭给你讲哈，妈妈。Nice。米粉滚水下锅，大概需要煮8到10分钟。另一口锅里放猪油，你们也可以放自己喜欢的其他的油，再煎2个不听话的公鸡蛋。这时候再放入姜米和辣椒面一起爆香，哇，这香味啊一下子就出来了。再加入山泉水，有条件的放骨头汤会更好吃。加入适量的味精、盐、酱油。我煮汤粉啊，喜欢放胡椒粉，你们不喜欢的可以不放。这时候米粉也煮熟了，捞出来备用。放个2、3两素肉，再放几条菜心，你们也可以根据自己口味加入其他的配菜。最后撒入灵魂葱花，把滚烫的素肉鸡蛋汤淋在米粉上，好吃的湖南优县烧汤粉就做好了。我们的优县米粉啊 ，Q 弹爽滑有劲道，香气扑鼻，我每天吃都吃不腻。有喜欢吃优县米粉的，我放在左下角了。